喂，敢跟老子过过招吗？哼，没人回答，该不是怕了吧？就凭你们，也想来找风云家的麻烦？急来，砍枪！他剑影。到头了，风云家早已不如从前了。什么区别？可他都听不到我们说话，看来这只是个幻影，不是跟我们一起来的那个幻影。若我武艺更精，定能为父亲分忧。不行，心思都在家事上，总是弹错。桥畔知不可为而为之，却也不入绝路，这是父亲的境界。果然又被关在这里了呀。也算是规律使然，我们又进了幻境里的迷宫啊。不过这一次似乎跟上次不太一样呢。人气变淡，摆设也不那么华丽了。嗯，本该如此，你们见到的应该是正在没落的风云家。不
过幻境里的你像个影子。没错，与现在的万叶琴相比，那道幻影有更确实能算是背负着，说明如今的我成长了，让各位见到不成熟的我，实在抱歉。离开道西之后很长一段时间里，我的生活颠沛流离，但不是坏事，我因而沉淀了。如果我也能见到那个从前的我就好了，他见了我定会明白的。人生路远，我仍需远行。跟我想的一样，盆景就是幻境的关键。那我们继续去找假山吧。原来你需要这些吗？高手见到，飞云旗，
上跑。日台剑影袭来砍枪审判他是旅行中用得上的物资吗？鼓作气秋水三尺站立吧魔族不好欺负残留水影中用得上的物资吗？留水影
把那个灰烬扔哪儿去了？再这么找下去也不是办法，得先到下个岛去，不能让雅科夫一个人。这里怎么搞的？碎成这样！没落的权贵之家，就是如此吗？支离破碎，而且空无一人，应该是已经走到末尾了吧？走吧。一想起家臣们一脸焦急却又不敢开口阻拦的样子，就忍不住觉得有趣。出来走走是不错。少爷，
我们是最后的家仆了呀，您当真要遣散大家，那往后谁来？不必担心，我会照顾好自己。唉，夫人走得早，老爷又离你而去，如今这个名存实亡的家只剩您一人，老仆这一走，此生应是不……风云家终于还是在我手上解散了，但正如父亲所说，不能让生活束缚了我，像这样四处漂泊或许才更适合我。据说神之眼意味着神明的视线。这个我也有，可被神明注视一定就是好事吗？或许吧。自离开家以来，一路造访道基各地，颇长见识。旅途虽贫苦，但以天地为屋宇。眼受令，拥有神之眼的人全部老实上交。喂，志远，快走。
不必问原因，我很明白人们为什么抗拒衍兽令。人不能失去愿望，那是我们心底最纯正的力量。暗线已经布置妥当，差不多该收网了。到了万不得已的时刻，我会离开。将军大人正在举行御前决斗，严禁邪杂人等靠近。等等，这小子身上有神之眼，抓住他，别让这家伙跑了。先行告退。审判，人制裁。剑影，先行告退。谁在哪里？列阵，列阵，把他拿下！嘿，急来！反省吧，酒鬼！苍流水影。神里流，水用。别想了。一鼓作气，剑影，先行告退。抓到你了！飞云骑，还需小心。站立吧！苍流水影，何尝一败？我可不好欺负，他飞得下。
三尺。是我。我曾问自己，此行路途坎坷，必有颠沛流离之苦，该去吗？去何处？又如何去？一想起家臣们一脸焦急却又不敢开口阻拦的样子，就忍不住觉得有趣。出来走走是不错。我试试刀法，急来，砍枪，极致刀法，审判，迪亚娜刺墙，苍流水影，安息吧，站立吧，剑影，凋零。你是风源，快上船，我送你走。您为什么要帮我？我可是通缉犯。当然是设伏，是有人付了钱，说要把你安全送出到期。不过别人能帮的实在有限，后面的路还得靠你自己。
祖父生前曾去璃月观光，父亲则从书中读到蒙德风景，我又该去哪里？天色转阴，是要下雨了吗？这场雨还会停吗？站住！停止反抗，否则别怪我们不客气。是的。我可不好欺负。晚安了，听我号令。审判，他飞云旗。神女流，水佑，站立吧！风，一鼓作气。剑影，行行，感谢你得偿一败，向阁下讨教。来了，抓到你了！好制裁，苍流水影。秋水三尺，他非得下场。正要决斗吧，但接近在下吗？砍枪！行行，告退！别想跑！喂，老弟，你没事吧？要不要上来避避难？海盗？哈，没错，就是海盗。你就说要不要来？还不走吗？
四招星号。快看，万一在那边。万一找到你了。来得不快也不慢，刚刚好。容我想完了迄今为止的人生。丰源家的盆景，你感觉如何？是啊，这片秘境很有趣，像戏剧一样，每一出都比上一出更特别，更震撼人心。占星术士都是见多识广的人，能让你这样说，这片环境也不枉存在了。喂，汝心情如何？小姐的意思是问候万叶晴，希望你心情别太低落。回忆这样的经历，不可能高兴的吧？说的也是。感谢各位的关心。第一眼看见盆景，我就想到了这种可能性。我在等你们。或许这正是我那只瓷盆里应该有棵枯死的植物才对，但在这里枯木没有出现。你们不在的时候，我想了许多。这里是我的幻境，盆景中空无一物，心中静彻，万物天静与空。不过那也未必不是遗憾，所以这盆景才出现在我。真没想到在我内心深处。那万叶想做的事应该已经完成了吧？嗯，可以这么说。你们见证了过去的我，还与他告别。当你们亲眼看完属于我的一切，他们才真正成为历史。人一生最重要的是与他人的牵绊，而所以请你们相信。我常在雨中赶路，难免被雨水迷住眼睛，有许多次几乎看不清前方。终有一日抵达了山巅，自顶峰望去，云在脚下，耳畔唯有清风袅袅。真正的高山，真正的空明澄澈之心，无我，无恨，无念，无怨。踏上旅途吧，我即是清风。再长的路也会有相遇，人生尚未结束，何处不是故乡。大家都辛苦了，今天要不早点休息吧。啊，没什么，本皇女感。小姐。藕姿，不要多事。是。嗯，我去找找有没有可以吃的东西。我来吧。我也可以帮忙。别人都那么积极，我们也去吧。不至于，不至于。而且我看皇女殿下有些忧郁，莫娜，你跟她比较熟，不如陪她出去散散心吧。原来你也发现了，我刚想着趁准备食物的时候跟你们提一下这事呢。既然如此，那边就交给我了。好嘞，那我们几个来准备。这些就够了，一会儿烤着吃吧。下回要是走过那些没人的营地，可以找找有没有炖锅，这样还能做菜。真周到呀，明明不是厨师，却这么会照顾人。做些力所能及的小事而已，不值得你这么夸了。心眼是连死招信号的兄弟们都认可的好伙伴。我们眼里万叶也是这么可靠的人哦。说得好。
既然如此，我作为可靠的伙伴，听你们说的，那片不可思议的幻境，根本是依照风原万叶迄今为止，简直像是我的一场梦。万叶，你是不是一直是吗？既然我会遇到这种情况，那是不是意味着？我也同意，只是不知道下一个类似的场所会是……哎，这么一说，要是我也能……你居然还想要这样的东西吗？如果我能拥有这样的领域，应该会……不会是要突然演奏吧？很正常吧？任何搞音乐的人来到这片群岛，面对如……好强健的心智！啊，对了，旅行者，我想吃山崖边的。这些奇怪的房子，幻境一样的，没有回应，奇怪，难道说温迪又走神了？还是演出期间没把炸弹带在身边？又或者是喝醉？好奇。旅行者佩蒙，你们在这儿啊？施莫娜，算是吧。菲谢尔对这次旅行非常积极，但我有种感觉。为什么？他不是应该最向往这些事吗？还不能下结论，不过我会多留意。我是想跟你们说另一件事。刚水之安盘依然浑浊，但不同的看不见要怎么感受啊？该怎么给外行解释呢？你就理解成屋里有条裂缝，我们不知道它在哪里，但有风漏了进来。不仅如此，屋里的温度也一直在下降。哦，这么说的话，我可以这么说，我需要。似乎每次跟你见面，你身边围绕着各种各样的。对啊，莱纳德事件也是跟莫娜和菲谢尔一起解决的呢。勉强算是了，但愿这一回我们也能强强联手，尽快解决问题。强强联手，是说你们？好了好了，不会排挤。真的。我有点开，对吧对吧，像我这样聪明，你什么都好，就是能不能不好意思，跟朋友相处久了难免受影响。之后的日子里我会继续观测星象，保持联系，旅行者。好像带什么东西。